在这个月底之前，因为它有个限期的，我们又要对去立法会秘书处，然后呢曾玉成主席呢就要逐条睇，都要难为他老人家的 OK。 然后他就要批我们，按照议事规则，有些修订案他是批，有些他是不给你提的 OK。 那我们就现在就尽量入，但我举例怎样修订法呢，我就对中文比较敏感一点的，那我就坐很多法案委员会呢，因为我们现在中文的法例呢是即是用中文写的法例是有效的，但我们近时港英时代呢就一切以英文为准，法庭又用英语审案，对不对？现在呢我们的法律呢中英双语都同等效力的，但是大家都知道英文呢是比中文确切很多的，在法律的语文来讲，那我们的中文呢有很多时形容词啊，有时呢就这些欧化，那么一个句子四十几个字啊，那有些这样的情况呢读都读不到的，不可解的，有时有些字呢就错的，那么又因为那些法律草拟专员呢那些中文是很鸡的，你明白吗？那因为他未过渡到有些中文很好的人去草拟中文法律，那所以在个草案里面我们其中一个修订呢就是修订他的字眼，那我就最擅长这一部分，因为我做过很多次法案委员会的委员的时候，就是帮他改法例的政府交来的草案，我帮他改中文的，是结果就是他就是草拟法律那些人就接受了的 OK。这些例子很多的，那么我们今次就会在这个就是条例草案里面呢，我们就寻章集句偶文嚼字跟他搞，那这个会浪费很多时间的，我就准备一部说文解字，一部康熙字典，一部修辞学摆台面，跟着我就在那里讲书，你明白吗？喂，每一个字我讲15分钟，大家帮帮手，你去上网去看到这些法例的草案，你有意见的你说这样修订好，你 send 来给我们 OK。另外一種修訂是原則上的修訂，譬如他在個法例的前言裏面有寫實施日期2012年10月1號這個立法會新會期開始，那我們就修訂成2047年實施，是吧？那他沒得給我不講的，我講為什麼要幾十年之後，因為香港人需要幾十年的時間教育什麼什麼什麼，那這個就是叫做打拉布。但我一個人講就講15分鐘而已，大舊我提的修訂，大舊又講我又講，就半粒鐘了。咁如果其他啲立法會議員民主派嘅又同我哋合作去做呢樣嘢嘅話，佢呢一個議事一定俾我哋癱瘓，大家明唔明啊？但係而家嘅情況就極有可能出現，就得我同大舊兩個喺度講，成個議會到時就得呢兩個契弟仔喺度講，你明唔明？講到口水乾，要講十幾日，你話幾淒涼？我都講。仲有我哋喺度讲嘅时候，啲冚家铲嚟走晒佢，我就要求主席清点人数 ，call 翻佢哋坐喺度，唔俾走。嗱，立法会就咁嘅，法定人数就系超过30人就叫法定人数 ，OK？ 因为我哋有60个议员，咁好多时你睇电视直播嘅时候咧，啲契弟有啲系出去食饭啊，有啲喺前厅啊，包括我都系噶，唔关我事嘅时候，我费事听你发一疯，我就出去做自己嘢。就喺附，即系喺写字楼对住个电视，轮到我扑落去，你咪系咁样嘅。咁好多时个大会里面咧，就得嗰10丁8丁有。仲有一个现象，大家有留意嘅，逢系黄毓民同埋陈伟业讲嘢咧，后边嗰班白鸽党走晒嘅，一个都唔喺度嘅，唔会听我哋讲嘅。咁所以啊，经常有机会系流会，我一点人数嘅主席，我要求清点人数，咁就揿钟。啲咁間四方八面就撲翻嚟，然後心不甘情不願聽我喺度講書。OK， 呢個就係7月13號跟住打後嗰10日會出現嘅情況。大家係咪要支持我哋先？嗱，我哋都扭盡六任噶啦，大佬啱唔啱？講15分鐘一條題，100條題100，大家計1500分鐘。咁大家咧即係我已經叫我太太準備啲心茶咩嗰啲咩，即係嗰啲對喉嚨有好處嗰啲嘢，全部都準備曬排曬隊咁喺度，係嘛？所以希望大家幫手修訂 ，OK？ 你上網睇下嗰條條例，跟住你 send 俾我哋有個格式嘅照填就得噶啦。我哋喺呢個月底同埋最遲下個月月頭咧，我哋要交曬俾立法會嘅秘書處嘅。咁呢個咧我就即係補充一下，好有趣嘅。呢、这個都係一個鬥爭嚟嘅，大佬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哋俾阿偉兒再講兩句，我哋就睇下台下有啲咩意見啊。